金犬纳福元宵共庆会是北海独母宫九天新春活动中的其中一项活动，大会准备了许多精彩的节目，加上设置在独母宫范围内的大量灯饰，大批游客纷至沓来。晚上八点之后，现场就开始水泄不通。工委会主席吴汉辉指出，北海独母宫每年都会举办这一场新春活动，近几年来还将活动的规模扩大，就连活动举办九天都藏有特别的意思。我们意思是拿九天来做，是给大家长长久久，然后给大家观众的支持，我们每一年都有这一项的活动在北海独母宫。活动现场也出现不少家长特地前来为台上表演的孩子加油打气，孩子们除了把握这个难得的演出机会，还能够微笑争光呢。是一个给他们的表演的演出，给他们一个经验哦，然后可以发挥他们的专长哦。对呀、啊，他们就是给他们学校给他们的体验到那个学校代表给他们代表去表演的经验是怎样的，参加课外的活动是怎样的咯。像一个青年舞蹈，很开心能够为大家表演，然后我也谢谢主办单位邀请我们来表演给大家，微笑争光。一起黑马欧巴欧巴赢在身前。NTV7 槟城采访报道。